们现在到达机场，现在是只有我爸爸还有二姐夫跟二姐，因为我们要回去马来西亚了。你们的啦，其实是因为我们要去 Tasmania， 所以我们现在要坐飞机去 Tasmania 吃一点点东西哦，因为早上嘛，而且昨天我很多，就我应该只是睡四个小时吧，很短，在这边吃一下东西，然后再等家人来咯。哎呀，哇，你看到北面又快翻了。那是北美啊，公司感觉纤维比较健康。来讲诶，但是我想吃烧烧的东西哈，你想吃烧烧的吗 ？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he fucked up. 在这边租的车，这两个这个。写着 Welcome my friends， 但是我们是 family。你看这个，哇！boy， 看一下这个，就是这地方就是我们放车的地方。这里走路上到来了过后，吓到我。这个是房间一哦，另外一个房间长这样，有的洗手啊。呀，厕所咯，洗澡的地方。然后这个是饭厅，饭厅。然后还有这个，哇，这个是好的，洗着碗的时候就可以看到很美的景色。哇，很爽，这里。这个是客厅，很美。发现原来这边。还有另外一个房间，还有另外一个空间。原来下面有，哇，你看，哇，哇，不错嘞，不错嘞。原来它的 basement 是这样子的。我们现在去吃午餐。我们在这里吃生蚝。Reverse parking only。现在我们到了这个，这叫什么 ？Royal Tasmania Botanical Garden。那我们现在去过那个 Japanese style 的 garden， 看看一下有几个 Japanese。进去了，哇，世外桃源，哇，很大哎，整个很大，哇，听一下那个鸟叫声音，哇，这里的空气真的很新鲜。那我们去这个 garden， 噔噔，你看，看你要不要卷裙子咯。它保护得很好，这些花，好咯，听到我，就是都不用给钱哦，就是包，听到咯，不用给钱嘞。这个是 Christmas 的时候呢，对呀，去哪去嘛？去哪了没？他们的 property 哦。我姐姐要拿这个东西回去，这个东西真的。真的啦，哇，原来还是没有这样硬了嘞。我们来到这个什么 Woolworth 来买东西，因为我们的晚餐啊，明天的早餐都要自己来煮。到家了，那我整个人是躺在沙发上。姐姐跟我一起，我们不要做工，我们懒惰，我们在这里躺着，然后后面他们就很勤劳在那边忙东忙西啦，要去煮了啦，然后就在那边躺着享受这个美景。看，我弟弟买了这个糖果，来看看那边的情况，很努力的在做菜。哎，快点，宝贝，有没有健康的？等会我们应该赶着给你了。
是师傅主厨，这个是阿帮忙的，这个是老板娘，这个只是来员工应征的。然后这个是可能做几年的来这里帮手一下，不错。然后葫芦不是鹅来吃的了。洗碗啊，姐夫很努力的在这边看啊，摄影师，然后这是他老婆，我的乐趣，老婆看到老公啊。他本来讲很冷啊，不要下去，你看他到最后还是，因为这就是爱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为止，等下就要吃晚餐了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可以 like 和 share 我的 video， 如果要关注我更多的 video 的话，可以按这个哦，按这个。记得按这个懂吗？不然的话就看不到我的 video 了。拜拜，还有第三天的 vlog 哦。你看我吧，我爸爸是第三个过去啊，想要凑热闹。呜呼，爸爸。